地球上最奇妙的现实之一，就是乌贼、鱿鱼、章鱼这些触手怪，作为当今海洋中唯一可以在感觉、运动与智力这些赛道上和脊椎动物一争高下的类群，居然和各种慢吞吞、傻乎乎的海螺贝壳同属于软体动物门。而这桩奇迹背后的演化历史，仿佛就是在告诉世人：也许你难以知道什么选择是正确的，但你可以让当初的选择变得正确。软体动物，或者说头足类，永远都记得，从距今约4.8亿年前开始，3000多万年间是它们最辉煌的时代。当此之时，如宝塔浮屠般巨大的内角石从海洋上层掠过，在它的阴影下，则是盘踞在海底礁石中的无数中小型角石、直角石、猪角石、带角石、触环角石、箭钩角石、碟盘角石，这一个个熟悉而陌生的名字，无不展现出当年头足类碾压众生的庞大多样性。与他们那标志性的充气贝壳，对，这是他们当年万里开疆的核心出装。在头足类老前辈短棒角石身上，我们就已经看到了这种在软体动物中独树一帜的贝壳。简单来说，就是随着角石生长，它们不断把自己的肉体探出贝壳，然后沿着原来贝壳的边缘分泌矿物质，砌出一圈圈新的贝壳。当这个贝壳延长出一段距离以后，它们就把自己的整个胴体往下稍，然后在自己的身后再分泌矿物质，构筑一道贝内屏障，这样就又在贝壳里面制造了一个隔间。之后再设法吸收掉隔间里面的海水，那么海水中溶解的空气就会吸出，充填到这个空间当中。就这么随着生长制造出一个个充气的水密舱，被称为气室。而相对的，最外面栖居肉身的区域就是体室。而气室带来最直接的好处，就是大大降低了角石身体密度，让软体动物有史以来第一次挣脱了海底的束缚，演化从此起飞。在那个段位普遍不高的时代，一度近乎垄断了游泳动物的生态位。只可惜，即便逃离了海底，监狱却依然与他们同行。这副贝壳就是他们新的牢房。充气的贝壳无法抵御太强大的水压，导致绝大多数角石不太能潜入很深的海洋。同时，硕大而笨重的贝壳也让它们游起泳来慢慢悠悠。这就导致当时的大部分角石既无法深潜，也难以在短时间里长距离迁徙。结果就在距今约4.45亿年前，地球突遭巨变，一场神秘莫测的寒流悄然降临，于是海平面骤降，让曾经哺育角石家族的富饶浅海顷刻变成了他们的葬身之地。这场被后人称为奥陶纪末大灭绝的事件，犹如一柄利剑，狠狠切割了古老生态的脉络，角石家族自此大半倾覆。而相对的，以鱼类为代表的快速游泳派却是异军突起，并最终在距今约4亿年前泥盆纪彻底吃掉了角石的故国。只有极少数角石之系勉强幸存了下来，但这些旧日支配者的后裔，如今却只能卑微到尘土里。他们中的一支就是演化成史上最绝望的头足类家族——赶石。这些家伙仿佛彻底背弃了旧帝国的荣光，身材变得无比纤瘦，借此隐没在海底固着生物的丛林中苟且偷生。不难想象，这样的贝壳根本不可能容纳多发达肉身。主流观点认为，赶石已经完全无法像以前的很多角石那样把身体倾斜过来喷水推进，只能任由自己的充气贝壳在浮力作用下几乎竖直杵着，再垂下自己的纤纤触手，检视祖先曾不屑一顾的残渣。尽管这副食之无肉的躯壳并不怎么吸引掠食者，但大海中从不缺乏饥不择食的恶棍。这时候，他们最后的自保手段就是缩进壳里，同时猛然抽走贝壳气室内的海水，一箭飞身。然而，这种在沟壑之中阴暗爬行，又经常大起大落的生活，却又无限放大头足类贝壳的另一个重大缺陷，那就是如果这个贝壳破了一个洞，海水就会灌进气室，其中无处不在的病原体也就能经由它们用来抽水的肉质水管侵入体内。如果这个破损距离壳口不远，那还好，把肉体背侧表皮，或者专业点说叫做外套膜伸出去，分泌矿物质堵住这个破洞就行。但问题是，这个破洞在大部分时候都离壳口很远。要理解这点，我们还是得回到贝壳结构中来。从刚才描述，大家应该不难理解，随着角石身体的不断成长，它们的体式必然也是越来越大。这也是为啥角石基本上都呈现出圆锥形，而这样的结果就是越靠近壳顶的地方，贝壳就是由越年幼的自己制作的，因此也就相对越轻薄。同时，这里的贝壳也更旧，经历了更长时间的磕碰和侵蚀。
因此它们绝大多数破损都发生在肉身够不着的地方，尤其是像赶食这种把自己拉成个签子的玩意儿，小小的洞体能触及的地方就更捉襟见肘了。当然，古往今来的无数头足类都对这个问题摸索出过自己的解决方案，其中比较邪点的如带角石，干脆在长大后把靠后的贝壳全部抛弃掉，只保留自己肉体能够得着的部分。只不过更多角石还是采用另一种更加经典的解法，那就是把这个贝壳盘起来，让任何时候洞体一般都够得着大半个贝壳。在这条道路上走到极致的当属鹦鹉螺，他们在盘起贝壳基础上，还让新的外圈贝壳包入旧的内圈贝壳，可以说是完美保护了自己的罩门。实际上，可能有一只早期赶石也是这么干的，而他们的后代就演化成了我们曾经说过的菊石。但还有另一只赶石近亲，却阴差阳错地摸索出一种前无古时的技术路线。有一种观点认为，在一开始可能是为了尽量让自己能够得着更远一些的贝壳，也可能是因为泥盆纪末的大缺氧，让他们不得不暴露出更大面积的肉身表面积来吸收氧气。当然也不好说是不是出于别的什么原因，反正自然选择大手把他们的外套膜大大的扯出了壳外。而这些深处的洞体居然带来意外收获，表皮上的感受器使人能够更敏锐地知悉海水中的震动，从而提前预警敌害。同时，顺着贝壳外翻出来的外套膜还能褶出类似火箭尾翼的构造，让它们一喷水就能垂直升空，这可比浮力好使多了。生活在距今3.5亿多年前的多诺万角石类及壳口附件贝壳就已经出现疑似频繁外翻外套膜而产生的特殊形态。在此基础上，如果更进一步延伸外套膜，就能拥有更发达的尾翼，甚至于还可以给外套膜配上更多肌肉来煽动尾翼，从而让自己在升空时可以不断调整姿态。而这条演化路线极致，就是从壳口外翻出的外套膜一路延伸到了壳顶那里。而这时候事情就有了质的变化，如此发达的外套膜已经不可能再完全缩回壳里面了，从此贝壳变成了内壳。更关键的是，汇聚于壳顶外套膜终于得以分泌大量矿物质来加固脆弱的壳顶部分，而这又意外解锁一项远古科技。我之前说了，因为浮心高重心低的缘故，赶石原本只能竖着悬浮在海水中，但现在加固壳顶大量致密矿物质，竟意外就把重心给拉高了上去，搭配超级发达、超级灵活的尾翼，其实从实际位置和功能来说，此刻差不多应该算是正儿八经的齐了。结果这些赶石就又能像祖先角石一样，把身体横过来喷水推进了。而且这次有了齐的辅助，它们可以比历史上任何一款角石都更加迅猛，也更加灵活。而这也宣告了一类全新的动物从此登上历史舞台，那就是鸮类。由于它们几乎完全内化的贝壳大多比较脆弱，死后只有那个被强化过的壳顶能大量保存在地层中，乍一看却很像是子弹或者箭足，因此这一阶段鸮类一般被愚蠢的人类俗称为箭石。生活在距今约3.1亿年前石炭期的血剑石类就已经拥有了最初步的强化壳顶与从出生起便完全内化的贝壳。在此基础上，生活在距今约3亿年前石炭期到2叠纪的钩剑石类不但重现角石祖先的肥厚肉体，壳顶也更加厚重，甚至于在贝壳上已经出现了用来辅助肌肉发力的凸起，大概率已经能够像今天鱿鱼那样基本把身体横过来，靠强烈喷水和灵活的鳍往来吸呼。终于在脊椎动物环伺海洋中有了上顶级掠食者纳戳的资本。毕竟相比于同时期的菊石，这些家伙不但肉多还不用开罐，让玄齿鲨们无不感谢演化的馈赠。很显然，跟软骨鱼拼速度肯定没戏，但这时候一项未曾设想的演化副产物却意外救了他们一命，那就是触手怪们沿用至今的神技能喷墨。虽然演化具体过程已经不太好考据了，但经过我们多方查资料推测，这喷墨技能大概是这么演化出来的。首先，鸮类这波从原来铁包肉变成肉包铁，不仅意味着再也不能随便下棋赌9告，更关键的是，也给海洋中无处不在的病原体和寄生虫提供了过剩的可乘之机。因此，早期鸮类就不得不大量分泌粘液来隔绝这些家伙的入侵。因此，它们肛门附近用来分泌粘液清洁鳃部的，被称为鳃下腺的粘液腺，也就演变得无比发达。而鸮类遇到敌害的时候，又经常猛然向前喷水来急速后退躲避，这姿势正好肛门向敌，那就可以顺理成章的让鳃下腺分泌大量粘液，胡天敌一嘴，自己没准就能从唇齿间滑溜出来。
而与此同时，鳃下腺有时候还会充当软体动物排出多余色素的器官，就像今天的鲍鱼和骨螺那样。因此，我们推测那段时间鸮类主食可能刚好富含黑色素或其合成前体，于是多余的黑色素也就混在了鳃下腺粘液中一并被排了出来。而这借助一定的技巧，就有可能创造出一个烟雾分身来吸引仇恨，为鸮类争取到更多逃跑的时间。于是乎，就在自然的神奇选择下，它们的鳃下腺完全转移到了肛门之内，专门制造黑色粘液，或者说墨水，并从喷水口喷出。实际上，类似的玩法在软体动物中曾多次独立演化出来。比如今天海兔很可能就在不久之前又一次演化出了带色的粪便，随时准备向掠食者投降。不过只有鸮类加点到了满级喷射战士，他们专门在肠道末端鼓起了一个腔室来储存墨水，被称为墨囊。这蓬勃的喷射量直接把巨型散气给干成了洋务运动。由于黑色素体性质稳定，让墨囊也成为了鸮类体内除了贝壳以外差不多第二容易形成化石的结构，也使得我们知道了鸮类祖先在石炭纪晚期贝壳刚刚内化那会儿就已经演化出了完备的喷墨技能，足可见来自掠食者满满的选择呀。但不得不说啊，愿意自我奋斗的动物总会迎来属于自己的历史进程。在距今约2.5亿年前，峨眉山和西伯利亚两地的超级火山相继爆发，为世界注入了巨量二氧化碳，一时间全球气候批变，四海为之一空，史称二叠纪末大灭绝。而当这无数二氧化碳溶解进水体，海洋便随之酸化。此等世界灾厄面前，一切带有矿物质外壳的生物众死平等。但是鸮类没有矿物质外壳，结果它们便顺利渡劫，得以优先在废土之上跑马圈地。于是乎，鸮类多样性迎来了爆发，紧随其后，以各种浮鳍鱼类、虾以及菊石为代表的新一代海洋小动物的崛起，也给鸮类带来了泼天富贵。当然，前提是你能接得住。但这根本难不倒鸮类，既然祖先已经指明演化方向，那后代要考虑的就不多了。生活在距今约2.3亿年前的晚三叠纪出现的中华剑石类，就选择干脆基本退化掉原本的体式，从此它们的肉体扩张再无阻碍。那肉体大，喷水量就大，驱动其的肌肉跟着一起蹭蹭暴涨，终于让鸮类完全转型成了动力游泳派。而这样一来，原本的气势就渐渐沦为纯粹的阻力了，可以大大简化。同时，肉体更壮实以后，相应的也要堆叠壳顶配重，因此它们又在原本的加固壳顶外面又码上了一长条更加坚固致密的矿物质，被称为壳顶鞘。而这一切也标志着中生代鸮类的巅峰，也就是真正狭义上的剑石，从此登上了历史舞台。虽然它们那壳顶尖尖的造型，乍一看去好像能一个猛子钻破天际似的，但此刻剑石已经不再是那个连连后退的旧时代移民了，他们要前进，不择手段的前进。大部分剑石很可能在大多数时候都是把喷水管扭过180度向后喷水，搭配肉鳍辅助向前游泳，让触手第一时间捕捉所能触及的一切猎物。为此，他们还从原来几乎一模一样的10条触手中，专门特化出来2条加以延长并强化末端，使之既可以充当触角，也可以是一击必杀的工具，被称为触腕。为了极致提升输出和控制，他们还大大强化了触手上的钩爪，至此鸮类的武库终于齐备。今天的我们依然可以从剑石那张牙舞爪的化石上感受到那股来自亿万年前的森森杀意。不难想象，当2亿多年前剑石从当时相当于今天东亚的海域涌向世界时，那场面真是天命昭昭，公交海爬，阴惶恐，武德昭彰，局势杂役，巨无素。从化石证据来看，中生代剑石不但碾压各种小鱼小虾，甚至连菊石这样的硬茬都不在话下。他们可以从后面将菊石一把抱住，然后凭着自己的好牙口耐心说服菊石卸甲，然后他们的征途就到此为止了。这是一条来自侏罗纪的公交化石，在它胃里，人们找到了200多枚剑石的壳顶鞘。不难感受到，当距今1亿多年前各种高段位选手纷纷涌现，将侏罗纪的海洋变成地狱水族馆以后，剑石终究还是退却了。从化石记录来看，在侏罗纪，以丁腔剑石科为代表的带有圆锥形壳顶鞘剑石，渐渐被以哈斯特剑石科为代表的带有流线型壳顶鞘的剑石所取代。而这种形态的壳顶鞘，很可能就是为了降低向后逃窜的阻力。更不妙的是，侏罗纪的海洋并不安宁，由于火山活动频仍，气候也随着变幻莫测，导致海平面屡屡巨变，水质亦阴晴不定。尤其是托尔街灭绝事件和侏罗纪末灭绝事件2次全球海洋缺氧叠
叠加气候骤冷，都几乎彻底葬送了全部浅海蛸类。至此，剑石终究是折剑成沙，再也无法向先祖的故国前进一步了。那些或被捕食，或因为别的原因死亡的剑石，最终它们厚重的壳顶壳会在海潮的搬运下集中沉积起来，形成了地层中蔚为壮观的剑石坟场，无声记录了剑石当年南柯一梦的野望。但蛸类注定不会重蹈脚石的覆辙，有一些剑石近亲更进一步退化内壳，比如双剑石类，它们连气势都已经聊胜于无，到这一步，肉体已经占据身体总质量和体积的绝对多数，那么只需要调整肌肉和内脏布局就可以优化重心，于是便再也不需要去给壳顶加配重了，残余的内壳也渐渐成为了纯粹用来辅助肌肉发力的结构。今天卷管乌贼内壳就还有点这意思，只不过他们把这个壳卷起来了而已。而在双剑石基础上，一些蛸类更是彻底放弃了骑士，整个内壳只剩块板板置于身体背侧。没错，这条演化路线就诞生了我们今天最机敏的蛸类族群，它们有一个相当合肥的名字——10万总目。其中有一些刻意把这片内壳搞得很厚实来辅助肌肉发力，这只蛸类就演化成今天我们俗称的乌贼、墨鱼啥的。它们这片致敬脊椎动物内骨骼的内壳，被今天我们称为海飘鞘。依托这个成立结构，乌贼大多围绕外套膜长出一圈肉鳍，划水游泳。但大部分蛸类做得更绝，正所谓力大专飞，没专飞得更快。它们干脆将残存的内壳简化成一薄层类似塑料片一样的东西，这些就是我们平时俗称的鱿鱼、笔管、花枝、枪乌贼什么的。它们大多只长着一对三角形肉鳍，平时更偏向于喷水推进。而最极致的支系则干脆完全抛弃了整个内壳。没错，这只10万蛸类就演化成今天的耳乌贼。而当剑石连同其后辈10万总目在与脊椎动物争雄赛道上屡败屡战之际，却有另一只蛸类真正领悟到了这条演化道路的精髓。失去了外壳，我们还有什么？自由。让我们把时光再拨回到2亿多年前三叠纪，当勾践石与剑石大杀四方的同时，却有另一只蛸类走上了一条截然不同的赛道。它们可能是一群类似于壁剑石类那样的早期蛸类。这些蛸类虽然也给体式腹侧开道口子，但它们既没有进一步增强壳顶配重，也没有在内壳上添加足够多肌肉着力点，这导致它们在面板属性上就是稍逊一筹。而这就有可能促使它们的后代决定不再在浅海与同柴内卷，而是前往了头足类从未涉足的领域——深海。由于不追求极致运动，它们的内壳已然用处不大，因此这些蛸类也就能无所顾忌地率先退化掉气势，而这终于彻底打破了水压的叹息之墙，让这些蛸类得以下潜到比鹦鹉螺或者菊石所能触及之极限更深更深的奈落之渊。然而真正抵达了那里，他们才发现这个界域只有无边无际的黑暗寂寥与永岁飘零的海洋雪，这是来自上层阳光世界的臣子，最终让这些引入阴间的族裔中演化出了幽灵蛸类。今天世界上仅存的唯一一种幽灵蛸，也的确像是个游荡在脊椎动物帝国水下的幽灵。它们终日扇动着自己的鳍，缓缓漂游。它们也几乎不再猎杀，祖先身上曾经威风凛凛的触腕变成2根纤长的丝线，悠悠挥舞着，用上面的细小纤毛粘附海洋雪，聊以果腹。虽然它们可以靠发光来模糊身形，但敌害一旦近身，不善运动的它们确实难以逃脱，只能把自己的触手翻过来包住身体，将原本触手内侧的锐利钩爪对着外面。但不管深海如何艰难吧，这里到底是一处不受环境变迁与大多数其他生物骚扰的亚空间，对蛸类便是一处万古不破的大后方，让它们得以永远在黑暗之中窥视祖先的故土。实际上，从距今约1.4亿年前的白垩纪开始，这些深海之中的鬼魅便一直在挣扎着重返阳间。比如生活在距今约8000万年前的托斯特巨蛸，就曾一度达到超过5米的体型，触手完全伸平的话，也许能超过10米。而同一时期的乌贼鱿鱼也没有丢份儿，从目前发现内壳碎片来看，其中很可能也不乏庞然大物。也许在距今8000万年前的白垩纪末期，
鸮类就已经达到自己角石祖先从未触及的高度。只可惜高度退化内壳也让这些全线鸮类难以在地层中留下自己的痕迹，让他们这最后一跃显得扑朔迷离。但就头足类的命运来说，这一切都不重要了。随着距今约6600万年前那颗陨石天降，亿万生命与意识在这天地冲撞的光辉下刹那湮灭，化作永恒的虚无。浅海再度归零，至此，剑石连同各种具有发达内壳的鸮类也终于彻底卸下他们的历史使命。而从深海之中再度归来的以乌贼鱿鱼和幽灵鸮为代表的新一代鸮类，也正式扛起了头足类全族的希望。而这一次，他们把战线铺到了更多生态位。除了乌贼鱿鱼继续在体型、速度这些王者赛道上死磕脊椎动物以外，一些幽灵鸮近亲开始专攻地形崎岖复杂的海底。为了穿过缝隙，他们又更进一步退化内壳，只留2片薄片作为一点念想，被称为口针。如此，他们身体的形变能力也就被提升到了极致，终于修炼成了真软体动物。但没了硬质结构支撑，它们身体就变得圆滚滚的，肉鳍也没了着力点，划水便不咋精细，导致它们很难像乌贼鱿鱼那些10万鸮类那样精准向前游泳。于是其触腕便失去了作用而逐渐退化，只剩下8条触手。因此，这群鸮类一般被归入8万总目。早期8万总目的造型可能比较类似于今天燕尾鸮之类的有翅鸮类，但随着新生代珊瑚和海藻的迅猛发展，有些8万鸮类开始更倾向于用自己的8条触手在缝隙之中爬行，很少在游泳。如此一来，身上2片鳍不但没了用场，这肥头大耳的造型还比较容易卡住。就这样，自然选择又删除了它们的鳍，于是我们所熟悉的章鱼便登上了历史舞台。当然，后来有一些章鱼又学会了用触手及其之间的皮膜来划水，从而回归了游泳生活，就像这些毯子章鱼那样。不过这就又是另一个故事了。总之，直到今天，这些鸮类不但是海洋中仅次于鱼类和甲壳类的第3繁盛的动物类群，更是除却极少数顶级掠食者以外，食物链第2高层级的存在，可以说是以一族之力撑起了整个软体动物的门面。然而，在他们面前，依然横亘着脊椎动物这个简直不可战胜的对手。他们的此时此刻与角石、剑石在泥盆纪、侏罗纪的彼时彼刻也看不出有任何不同。鸮类似乎堕入了一个永远无法逃脱的宿命轮回。就凭着区区软体，真的能打破脊椎动物的铁桶江山吗？谁知道呢？反正，即便是最软弱的水，也能在无穷岁月里滴穿世界上最坚硬的岩石。不是吗？